然后加一点点墨在笔头，加一点点墨在笔头。那你如果到咖啡厅啊，喝咖啡的时候有这个棒子，你就记得把它留下来，不要丢掉，然后就这样子，哎，把它打平，把它打平，打平了、哦，你沾咖沾墨的时候才不会太多，啊，打平啊，好，那我现在这个是黄色加咖啡色，好，我笔尖呢沾一点点墨，你如果认为要更明显一点的话，侧面沾一点墨，好。那我现在呢，来画竹笋，从上面开始画。第一笔啊，再来，第二笔，再来，第三笔。啊，你要更长一点，第四笔 ，OK， 笋呐、啊，这么简单呐、啊，啊，然后呢，每一个笋的那个鞘的最顶端有一小片叶子，啊，好了，那这个最顶上的这个叶子，小叶子要往哪一个方向弯呢？要看第二节，第二节是。在左边嘛，所以最上面那个呢，你要往右边，要往右边，明白吗？啊，对，要看第二节哦。啊，然后呢，下一节呢，这样子，再来，哎，这样，这里，笋就这样子画，那这个是绿竹。而、啊、不是绿竹，是桂竹，所以桂竹的话，它的上面，它的这个身上有一点一点的斑点，好，那这个就完成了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多画几只笋啊。所以老师，你这个竹林是桂竹林，是桂竹，桂竹，桂竹林。那为什么会画桂竹呢？因为画家哈、哦。他要画绿竹画不出来，因为绿竹看不到，笋看不到在堆土里面，所以他就拿桂竹，拿这个桂竹来做榜样。老师上次杜老师画的那个笋是什么？也是都是桂竹的，嗯。我们有去那个踢桂竹笋在那个小屋来，很好玩。很好玩。对，他那个脚一踢就好了。就断了，哦，对对，因为绿竹因为在土里面，所以你要用插的。对。那桂竹不用，真的脚一踢，它就啪断掉了。脆脆哈。啊，这么膝盖以下才可以。没有问题。膝盖以上的太老。啊。就是你连膝盖以下的都是来。再来一颗，再来一颗哈。你也可以呢，事后给它一点墨色，因为我的画哈、哦，用 A3 哦，因为很小，所以你那个笋啊，你就看不清楚啊。那我们用这个。三分之一的纸啊，比较大，我们就可以画了。好，这里呢，哎，有短一点的，好，这个笋在这里呀、啊，笋在这里呢，那我们要画一个。森林啊，在今天我们示范的关系，不要画森林了，画这边，哦，一些竹子啊，
那竹子呢是什么颜色？竹子是绿色，那就黄色要加蓝色，黄色加蓝色。那我们这个17号之后就换寒假，寒假也不用闲着，有空多多出去走走，游山玩水，看看百花啊，哎，看看花啊，到处都有。每到了礼拜二、礼拜天，板桥也有花市，假日花市，台北建国花市也很有名啊。哎，你们就有空就看看。老师要跟他们讲，要去剑桥看我们的画展。他们说下课有人要去。看小鸡了，他们去看小鸡。老师要去吗？下课。有好啊，去看看那个剑桥的画展。看小鸡，看竹子。对，你们看几个？今天有几部车？今天